目前，中国在国际环境中面临美国及其盟友多重打压，中国星辰大海的征途还在努力前行。由于疫情，很多国家航天几乎处于停滞状态。而在今年，中国航天科技集团全年发射次数有望首次突破40次，包括载人航天空间站工程、天问1号、多颗民营空间基础设施业务卫星等令人瞩目的重头戏。最近，中国空间站建设已正式拉开大幕。在4月15号，中国载人航天工程办公室消息，执行神舟12号载人航天飞行任务的载人飞船以及长征2号 F 遥12运载火箭研制完成，并且已抵达酒泉卫星发射中心。不久前，执行天舟2号货运飞船发射任务的长征7号遥3运载火箭已经运抵文昌航天发射场。而在2月底，执行中国空间站天河核心舱发射任务的长征5号 B 遥2运载火箭也早已运抵文昌航天发射场。所以，空间站建设配套的几乎都已就位，大戏要开始了。之前，航天科技集团医院运载火箭专家姜杰院士曾介绍，中国载人空间站建设需要长征系列火箭首次进行组合式发射，其中长征5号 B 运载火箭将发射空间站核心舱，长征7号运载火箭发射货运飞船，长征2号 F 运载火箭将通过载人飞船把航天员送到空间站。在我国航天史上，这是首次用多型长征火箭执行同一任务的情况。而且，空间站本就比以往航天任务更庞大复杂，尤其是交会对接任务，要求火箭必须分秒不差升空，这对长征系列火箭也是项重大挑战。总而言之，这些发射任务环环相扣，不允许出现任何差错，将在2年时间里通过11次发射完成空间站的建造，以一国之力去完成16个航天大国合力完成的任务，仅凭这点就能感受到其困难程度。值得一提的是，目前国际空间站已服役多年，漏气事故时常发生。俄罗斯曾指责美国设备是漏气的元凶，再加上俄罗斯和西方关系日益紧张，国际空间站退役在即。然而，美国似乎在国际空间站方面并没有新计划。等到国际空间站退役，如果就剩中国空间站一家，美国想好怎么敲门了吗？当年国际空间站唯独把中国排除在外，美国更是出台法令禁止中美航天交流。正是因为这种全面封锁的压力，中国航天发展50年，逐渐形成了自己的人才培养体系、生产制造体系，还有技术标准、独立发展路线。这是无论哪个国家都不能遏制、围堵、束缚的。美国的阴谋注定不会得逞。在中美博弈紧张局势下，美国军机和军舰更频繁来往中国周边海域，而且距离也越来越近。最近美军机又来了，这次还飞出诡异路线。据南海战略态势感知消息，在4月16号上午，一架美空军 RC-135W 电子侦察机从日本冲绳嘉手纳基地起飞，一开始抵近广东外海，之后又沿着广东海岸进行抵近侦察，不过一直保持着领海基线外50公里左右距离打擦边球。之后，该军机又南下靠近海南岛附近海域，之后一路南下绕到西沙群岛进行侦察任务。而蹊跷的是，在进入南沙群岛南部海域后 ，RC-135W 一度关闭了 ADS-B 信号，然后到西沙北部海域时又突然打开，究竟有什么意图？其实 ADS-B 是自动相关监视广播的简称，它能够使用 GPS 确定自己的位置，并通过一台发射机快速向外发射自己的位置、速度、高度和身份等数据信息。一般情况下，一架军机在其他国家周边飞行时都会打开 ADS-B 信号，以防止误判。但是美军机在南沙群岛时曾一度关闭该信号，说明它并不想透露自身位置。那似乎表明美军的真实航迹可能要更近、更复杂。由此可知，美军机可能在进行更隐蔽的侦察任务。众所周知，美军各型侦察机频繁来中国周边巡飞，不仅是为了震慑中国、安抚盟友，更重要的一点是收集情报数据。而 C-135W 侦察机就是用于信号情报、电子情报和弹道导弹的情报侦察。在越南战争、科索沃战争、海湾战争、阿富汗战争等军事行动中， RC-135W 都曾为美军作战提供了情报保障，名副其实的间谍机。不仅是间谍机，还有间谍船。美军很多科考船、侦测船都能用来侦听水下潜艇数据，水声测量船还能获得海洋水文数据，为可能的潜艇作战服务。同时，在我国周边海域还经常有渔民捞起外国投放的声呐、无人潜航器，收集我国水文、军舰、潜艇信息。
除此之外，美军军用侦察机还多次伪装成民航客机识别码来欺骗雷达，其心可诛。对于美军这一系列动作，绝不能只在表面上以为只是简单挑衅，美军是实打实在为战争做准备。美军已经嚣张跋扈至此，我们也需要拿出更强硬的手段才行。在南海局势紧张之际，美国军方开始尝试说服越南允许美军在其境内部署导弹。近日，美国独立新闻网站对外报道一篇文章，文章中显示，美国国防部意识到在中美冲突中，美国要让导弹进入越南领土以打击中国战舰。对此，他们发起了一场激进的运动，希望越南政府能够支持一项向美军提供驻军许可的协议。派出军事力量挑衅也就算了，现在就连部署导弹到别国境内的事情都计划了。可见美国正不断加强打击力度，只不过美国军方似乎忽视了相关事实。不可否认，在亚太地区的国家部署导弹可以对中国构成一定的影响或者威慑，越南也确实是该地区最适宜的国家。但是五角大楼的设想从一开始其实就是一个充满妄想的设定。事实上，在此之前，美军还曾向澳大利亚、印度尼西亚以及菲律宾等多个国家提出了相关请求，但是都遭到了拒绝。仅从这一方面就足以说明美军自欺欺人的行为凸显了其努力背后的绝望情绪。就更不用说相比澳大利亚、印度尼西亚甚至菲律宾，越南是如何看待美军想在本国境内部署导弹的。在报道了美军试图说服越南的同时，美国独立新闻网站还转载了越南国立大学国际研究中心的研究助理阮福成的看法。据悉，阮福成对此认为，任何越南官员都不会允许美国军队进驻本国。尽管近些年来美越关系取得了积极发展，前美国防长甚至还对外高调宣称美越两国为志同道合的伙伴，但越南当局依然不会改变其20年来公开承诺的战略政策，不结盟，不在越南领土上建立外国军事基地。这两个原则就已经排除了越南响应五角大楼合作请求的可能性。当然，原则不是越南拒绝美军导弹进驻本国境内的全部原因。实际上，美国方面想在越南部署导弹对付中国，我国人并不意外。这所谓的不意外，不是说我国人知道美国会试图在越南部署导弹，而是越南的态度我国人非常清楚。越南跟美国的渊源可不少，上个世纪的越南战争，无论是对美国还是对越南，都是一个惨痛的历史。在这场战争中，保守算越南最少也有近10万人的死亡，大量的越南民众因此流离失所、饿死、冻死。该事件一度成为所有越南民众心中永远的痛。在此背景下，美国竟还想着将导弹部署在越南，是以为越南人忘了这血海深仇吗？不过话说回来，这也只是猜测，不管越南是否会答应美军导弹进驻本国境内，美国都是中国必须要认真对待的国家，不能放松警惕。